圣经鸟瞰。圣经被文明世界公认为书中之书。美国前总统亚伯拉罕·林肯说，圣经是神给人最好的礼物，救世主一切的美善皆由此书传给我们。本系列短讲将借着每期10分钟，以鸟瞰的方式介绍圣经。也愿您有敞开的心，倒空的灵，认识神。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就进到以斯帖记的鸟瞰。那么以斯帖记是旧约历史书的最后一卷，是一卷非常甜美的书。这卷书所记载呢，也是以色列人被掳之后的历史，不是记载他们被掳归回的历史，乃是记载他们在被掳分散、受压制、受逼迫期间，不招他们的神，拣选他们的神，如何成了隐藏的神，在隐秘中照顾他们，而且呢，在隐秘中公开的拯救他们。所以以斯帖记是一卷有生动记载的书。这卷书说到以色列隐藏的神如何秘密照顾那些被分散受压制的选民，并公开拯救那些被掳受逼迫的选民。那以斯帖记的要点是拣选亚伯拉罕后裔以色列人做选民的这位神，在他使他们被掳到外邦列国之后，对他们成了隐藏的神，接着在隐秘中行事，秘密的照顾他们，并公开的拯救他们。这是本书甚至在神的名应当提及的地方也没有提及的原因。所以在这卷书中是唯一卷书没有神的名字被提到的。但是呢，我们到处可以看见神的作为，神的手。所以呢，这卷书给我们看见，首先给我们看见我们的神是一位隐藏的神，他自己也说他是自隐的神。我们基督徒常常说，我们说信的神是独一的神，是又真又活的神，他是无处不在，到处就有的神。但是不信的人常常问说，你们的神在哪里啊？如果你们真有神，你们信的神真的是活神，你们怎么会落到这样的光景呢？怎么会被掳呢？怎么会分散呢？怎么做监牢呢？怎么成为这个社会的最底层呢？万物中的渣滓，这么难堪呢？卑贱的光景呢？是我们好多信主的爱主的基督徒都曾遇到过这样的情形。但是呢，我们感谢神给我们一卷以斯帖记。这一卷书是一卷非常甜美的书，给我们看见我们的神他是无处不在，到处就有的，他是又活又真的，但是他却是隐藏的神，他不给人看见，好像给外邦人不信的人看是没有神的一样。就像以色列人犹太人，他们被掳到这个巴比伦帝国，后来巴比伦帝国就被马代波斯帝国取而代之。马代波斯帝国兴起了一个顶尖的君王，叫做亚哈随鲁王。亚哈随鲁王统管从印度到古时127个省，是一个广大的帝国。在这个广大帝国中，有一个顶尖的君王叫做亚哈随鲁王。但是呢，在这个期间呢，亚哈随鲁王的王后瓦实提因着拒绝听从王的命令，就被废除了王后的地位。那么就有了空缺，国王呢就要寻找一个王后来替代。结果呢，这个犹大的一个孤女，就是以斯帖呢，就被选上了，她被选上做了王后。那么在这个时候，你就看见神的手在其中，神的的确确在这里掌控着这个世界局势，他是无处不在，到处就有的，他安排了这一切的局势。那么当以斯帖做了王后之后，以斯帖的堂兄，也是他抚养他长大的人，就叫做末底改。那么末底改呢，就发现了亚哈随鲁王的2个守门的2个太监，那么密谋呢要暗杀这个亚哈随鲁王。结果呢，他就把这个消息呢报告给以斯帖，以斯帖就报告给国王，因着给亚哈随鲁王这个亲密的关系呢，就报告给王。结果一查呢，果然是真的，就把那2个想要刺杀亚哈随鲁王的人就处死了。那么就是等于说是立了一个大功了。那么后来当这个亚哈随鲁王抬举一个大臣叫做哈曼，是亚甲族的人。这个哈曼呢高过他一切同伴的臣仆。结果呢，亚哈随鲁王国的所有的臣仆都要向这个哈曼呢又跪又拜。但是呢，这个末底改呢就是拒绝跪拜任何的人，因为末底改是信独一真神的，直拜独一真神，他就拒绝跪拜哈曼。
结果就遭到这个哈曼的记恨。这哈曼说要除掉你一个摩底改是一件小事，我不光是要除掉你，要除掉你同族的人。所以呢，他就下了一个总拥这个亚哈随鲁王出了一道诏谕呢，就是要把这个亚哈随鲁王国波斯的广大帝国中的所有的犹大人都通通剪除，抢夺他们的财物。这实在是一件太坏的阴谋。但是无论如何，在这里我们看见神在那里主宰的预备了这个以斯帖，因着以斯帖在跟国王这个亲密的关系，在后来我们就看见神在这里有一个公开的拯救，就拯救了犹大人脱离这个哈曼的计谋，脱离被谋杀这样一个命运。那么在这里我们又看见这位隐藏的神在他隐秘密的照顾中公开的来拯救以色列人。那么神为什么能这样照顾以色列人呢？这是为要关下面几件重要的事。第一呢，这件书的记载的这个以色列人蒙拯救，这位秘密的神，隐藏的神，在隐秘中照顾他们的神，之所以这样照顾他们，是为着有以下几个原因。第一呢，就是为着应验神对亚伯拉罕的呼召，要他得着地和后裔，就是子民，并使万国呢得福。第二呢，也是为了应验神借摩西所赐的应许，就是当以色列人到被掳之后，仍要照顾他们。第三呢，也是为了成就所罗门在献殿之日的祷告，求神在他的选民被掳时照顾他们。第四呢，是为着使以色列人呢在被掳中能够存活，保守基督家谱这一条线，使基督得以被带进人类里。所以以色列人不能被灭绝的，想要毁灭以色列人，像这个哈曼所做的，也像这个希特勒所做的，当今时代这个希特勒说的是极其遭神记恨的，是撒旦的计谋。所以以色列人不能被灭绝。为什么呢？在那个时候，如果以色列人被灭绝了，那么基督如何生在人类中？基督生在人类中，这家谱的这一条线如何蒙保守？所以这个是神的主宰。第五呢，也是为了保守一般的子民居有圣地，作为基督回来在地上建立他国的基础。所以呢，为了这五个原因，这个在以斯帖记给我们看见这位隐藏的神对他的选民有这个秘密的照顾，也有一个公开的拯救。那么在这里我们就多说一点，应用到我们的身上。弟兄姊妹，你如果是一个爱神的人，你如果是神的选民，你如果被放在一个悲惨的光景落在一个有些是被监禁被逼迫遭患难在各种为难的光景中，好像我们被欺压、被逼迫、被压制到了人类社会的最底层，成了万物中的渣滓，是世界上的污秽。那么在这种情形下，我们回想我们的经历，我们都能够见证神仍然在照顾我们。这位神虽然看不见，他成了隐藏的神，他是自隐的神。这位隐藏的神在秘密中仍然照顾我们，他照顾他的选民，他甚至预备许多的以斯帖。那么在以斯帖记给我们看见一个以斯帖做了王后。那么在你的经历中类似的以斯帖吗？在秘密中照顾着你，秘密中保护着你，这就是我们神的手。然后呢，在需要的时候呢，他就兴起来公开的搭救我们。所以呢，我们可以见证我们的神是活神，我们的神是真神，我们的神是无处不在，到处都就有的神。但是他却成了隐藏的神，他是一位自隐的神。这位自隐的神，当他的选民被掳分散、受压制、受逼迫的时候，他隐秘的照顾他们，他公开的搭救他们，他会为他们预备以斯帖，他会预备搭救的人、拯救的人，在适当的时候帮助的人。那回想我自己的历史，当我们在小的时候经历文化大革命极端的逼迫，当这个信主的爱主的家庭受到极大的迫害的时候，神仍然在隐秘中照看着我们。甚至在我上小学上中学的时候，神都预备了一些帮助者来帮助我们度过那个艰难的时候。所以呢，我们能够见证我们的神是活神，我们的神是又活又真的神，我们神的的确确照顾他的选民，即使落到一个被掳的分散的情景，即使到了一个人看
非常为难的情形，这位隐藏的神，这位自隐的神仍然在隐秘中看顾我们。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可以有信心，可以有把握，把我们自己交托在这位神的手中。他为什么在隐秘中这样照顾我们呢？为什么公开的搭救我们呢？为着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把我们拯救出来，得着基督，成为他团体的彰显。他必须得着一般选民，就像旧约他必须得着以色列选民，在新约他必须在万邦各国中得着一些选民呢，把他们建造在一起，成为他的教会，成为他的身体，做他团体的彰显。那么这帮人必须带到基督里，必须享受基督，赢得基督，好为着建造基督的身体。为了这个缘故，虽然有的时候我们堕落，我们分散，我们被压制，我们受迫害，我们被逼迫到了极点的时候，这位神仍然作为隐藏的神，在秘密中照看我们，在秘密中照顾我们，到了适当的时候甚至公开的搭救我们。神实在是一位主宰万有的神，神实在在各种环境中，他在那个时代如何预备了亚哈随鲁王，如何预备了以斯帖，如何预备了摩底改，在今天这个时代，在任何的时候，他都预备我们周遭的环境，预备我们需要的人事物，来帮助我们，来搭救我们，来拯救我们。就像新约罗马书8章28节所说的，神叫万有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所招的人。因为他说招来的人，他又称他们为义；说称为义的人，他又叫他们得荣耀。所以呢，在新约的光中来看，神叫万有都互相效力。这个万有呢，就包括万事万物万人。你周围所遇到的人，你周围所遭遇的事，你周围所遇到的物，万事万物万人呢，都要为你效力。如果你是一位爱神的人，所以我们所需要的就是坚定持续的保证我们自己是一位爱神的人。如果我们爱神，神就将一切都为我们效力。当然这里的效力会遇到各种的环境，为了叫我们被变化。无论如何，一切的环境都是为着我们的益处，好的环境，坏的环境，顺利的环境，不顺的环境，都是为着我们的益处，为着叫我们被变化，被磨成，为着成为他团体的彰显。我们可以把自己放心大胆的彻彻底底的交在他爱的手中，相信这位爱的神，相信这位隐藏的神，他在隐秘中照顾我们，他也公开的搭救我们。求主祝福弟兄姊妹。